实蒙人这个现在的这个现实呢，应该在某种程度现实如果与弱无比，那么我们存在于如果说我们人啊，我敢我在梦中的话说，那我们这个世界是不是这个梦？那我们现在开始欢迎两位主讲嘉宾到场。下面呢，我简单的给大家介绍一下两位嘉宾。索达基堪布，他是四川色达拉荣五明佛学院的堪布，从1987年以来一直负责学院汉族四众弟子的佛法教育，以学究并重的管理方式，培养造就了一大批优秀僧才。堪布这个为了弘扬佛法啊，20多年啊，日不缺讲，夜不乏译，尤其是在翻译藏文佛教经论方面贡献卓著。近年来堪布在很多大学与众多的知识分子探讨世界真谛，在佛教和科技文化界的交流对话方面贡献很大。那我们清华的同学可能很多人对刘云教授也很熟啊，他是我的同事，清华大学科学技术与社会研究所教授，中国科协清华大学科技传播与普及研究中心主任啊，他在很多大学，像上海交大很多大学担任了客座教授。其实我们堪布也有很多大学里面也是当客座教授的啊。刘云教授呢，是国内科学史、科学哲学学科传播领域当中最具影响力的学者之一。在我们这个学界流传着一个调侃话，说哪里有科学，哪里就有刘斌啊，就说明他在这个科学文化界影响是非常大的。所以呢，我们可以期待这样一个对话啊，会碰撞出热烈的火花。今天中午的时候教授已经跟堪布做了一个非常坦率亲切友好的交流啊，他们彼此都非常欣赏，所以下面会非常有趣。那下面呢，我们先邀请这个堪布给我们做一个关于盗梦空间的一个佛学实相的一个开示。开始完了之后，我们就可以期待非常有意思的啊，非常激发我们思考的这样一个激烈的攻防对话啊。因为今天堪布已经告诉这个教授了，说我们辩经的时候啊，怎么样一个攻防，我不知道刘教授学的怎么样。那我们先这个刘教授跟我们都下来，把这个会场这个讲台暂时都留给堪布一个人。好，谢谢。这样跟大家今天交流的内容是盗梦空间的佛教实相啊。在座的各位应该清楚，盗梦空间是一部电影，前几年非常火，票房也很高。我作为一个出家人要讲一个电影可能不太现实，但是因为前几年的时候大家都说一个是黑客帝国，还有一个呢盗梦空间，它这两部电影当中所叙述的有些内容跟佛教当中讲人生如梦如幻这个道理非常相似。后来我也很有兴趣，然后也大概看了一下，但说实在这个盗梦空间没有看完。前两天我们这里说是要跟这个盗梦空间跟佛教思想结合起来跟大家交流，本来想是我想再看一遍，但是呢一直最近比较忙没有时间。不过呢，我想我看也好没有看也好，这个并不是很重要的，在座的各位应该大多数的人都比较清楚的。我只是今天就像说通过佛教的一些观点跟是这部电影里面所讲到的有些关于梦的有些参差呢，我们可以做一些比较。而比较的过程当中呢，应该会发现就是这部电影当中已经叙述了我们的人生的现实生活跟梦里的这种
境界呢也有非常相同的，甚至有些人看到这部电影之后啊，就根本分辨不清楚到底是梦还是在现实生活当中。所以这是我向佛教当中所讲到的，比如说在座的各位可能就比较清楚啊，说是《金刚经》当中讲一切有为法，如梦如幻如泡影啊，就如梦幻泡影。那么《华严经》当中也讲了，就是说三有细节如梦，也就是说我们佛教当中讲我们整个世界都是跟梦没有什么差别。这样一说，在座的很多年轻人可能认为是这是不可能的，梦跟现实有非常大的差别。但是呢，在我们站在有一个比较学术性逆性的这种觉知力或者说智慧来观察的时候呢，也许恐怕是我们自己也不一定分得清楚到底我们今天在这里梦中交流呢，还是在现实生活当中交流。那这一点可能大家会都觉得不可能的，因为现实就是现实，梦就是梦，梦就是虚拟的，它是一种虚幻的，不可能是实有的。但实际上呢，我们在佛教当中有很多不单是在教理上的一些道理，还有很多的一些理论上的进行破解。比如说我们今天觉得是跟梦有一定的差别，但是你有没有理由现在不是在梦中？唯一的理由你要如果能举出来的话呢，我们可以就是探讨。也许你会说这个梦呢不可能的，梦当中现实生活当中呢，现在我所身体所接触的这些物质，耳朵所听到的声音，眼睛所看到的这些事物，这些都是实实在在存在，那怎么会是梦呢？实际上我们观察梦的时候呢，也是完全是当时的整个场景，整个一切的这种对境和包括自己的这种一切事呢，都是会存在的。有些人可能认为是就是这是时间上面有一定的差别。其实我们用佛教的角度来观察的时候呢，你昨天以前所发生的人生当中的一切的经历和一切的事呢，实际上跟昨天晚上的梦没有什么差别。因为昨天晚上的梦呢，也是实际上现在你只有在自己的一个回忆的对境，除此之外呢，在现在你的现实生活当中一点一滴也是不可能出现的。同样的道理，你实际上真的在现实生活当中呢，就是也是如此的。而且你明天以后所发生的一切的事情呢，是明晚的梦呢，就是实际上没有什么差别。应该说因为它根本没有产生，没有产生的话呢，那你没有任何理由就是它明天有是有的。那除了过去的梦或者现实已经出改，未来的我们出开，那现在我们当下的这个正在感受的这些生活呢，实际上当下正在做梦的也没有什么差别。因为我们在梦境的过程当中呢，也会发生就是类似的这种同样。那这个时候呢，不管是从事件，从整个事物的这个借助等等很多方面呢，我们可以观察，确实人生呢跟这个梦呢，就是有时候是好像我们在活在当下的时候呢，也许可能也是不一定分得非常的清楚啊，就活在当下的时候，我们现在也可以想。再还有一个分析呢，我们认为我们现在现实生活的这种时间是非常长，但也不一定。如果用智慧观察的时候呢，我们每天24小时当中呢，应该说至少可能是7-8个小时都是在梦里，就这也是事实。然而除了这个以外，白天的这些时间呢，也是如果是虚幻不实，它的本体呢真正去观察的时候呢都得不到的话呢，那就这就是我们佛教当中呢，就是经常也是说明一件什么事呢，就是说明一个真实的一种这个梦和现实呢，实际上也是很难以分的一个道理在这里。那么盗梦空间当中有个比较特殊的一个情节呢，就是实际上是它是依靠一种这个梦，或者说是进入你的梦的
潜意识当中，然后呢改变你的生活和行为，就这是它的一个主要的一个情节。大家都可能知道，就是这部电影当中呢都会就讲到，就是一层梦一层梦的，就是有很多层次，最后呢就是我们可能在梦里就是一直是可能就以前什么有个梦里见过你，是不是梦的一层一层一层当中，就是可能还要再进入的话，那就是可能他梦当中有出现一个梦当中也出现一个梦，那么不断的有这种造梦和他有这个建筑和设计，就是这样的一种这个状况。那这个状况呢实际上是我们就可以再叫做是盗梦，也就是说是占用别人的这种这个思想啊，就是他可以控制别人的思想。那他是在什么样的方式来去占用或者说是控制呢？就是他已经到了就是在梦的就是最低最深层的意识当中呢去改变他。那这种现象呢实际上是在我们佛教的现有的一些包括一些历史当中就是也有这样的类似的情况。比如说我们汉地的大藏经，大藏经当中呢专门有一个佛陀的大弟子叫做是迦达亚那。这个迦达亚那呢就是他也是有一种给别人的盗梦的一种这个案例。他是什么样呢？实际上迦达亚那的有一个弟子叫做是梅西罗，是一个国王就是一个大国王。那这位国王呢后来就是他对世间就是产生厌离性，他开始进行出家了。出家之后呢就是在迦达亚那尊者树下就是精进苦行修行。修行以后呢他在森林当中就是居住着。这个时候另外一个国王呢就是叫做是阿陀盘帝。那阿陀盘帝呢他古代的很多国王，我们看到历史的人都可能知道，就很多的这个国王呢，他空的时候就是到森林当中去打猎修仙休息就这样的。那他带着他的王妃和宫女，就是到了那个寂静的地方，然后来呢，他发现就是他的这个王妃和宫女呢，就是在这个尊者面前，也就是说是这个梅西罗尊者面前呢，他是一位这个非常有修正的，就是这么一个比丘在他面前听法，就接受这个教育。他正在这个时候，国王发现了以后呢，他说是你应该这个，你可能是已经气火了，或者说是诱惑了我们的这个王妃，然后他就马上安排下面的人就开始进行殴打他。鞭打他，用鞭子打得非常的残忍。那个时候呢，就当时这位尊者阿西罗尊者呢，他就发了一个恶愿，他说我今天无缘无故当中，他也没有斗过，就是他没有斗过，他说我今天无缘无故当中，这位国王呢，就是把我打得很惨的，很可怜的。那我也毕竟是原来是一个王子，也是一个国王。我现在呢就准备换书就是当成在家人跟他报仇。那他当天呢就是要非要就是换书换书的时候，当时迦达亚那尊者说是你不要换书，就是这个是作为一个出家人来讲，别人打你是应该是正常的，就没有事。但是这个呢他一直是不肯的话，那最后尊者跟他说，那你就是只有住一晚上就今晚上就住在山里面，就是你明天再看吧。那当天晚上的时候，迦达亚那以一种这个盗梦的方式来，就是进入了他的内心的潜意识当中。他当时呢，就是做了一个什么样的梦呢？他已经还手了，还手之后呢，利用他的军队，然后呢，就是跟这个阿盘帝国家呢，就是进行交战。在交战的过程当中，就是他已经失败了，并且呢，就是准备要杀戮他。准备杀戮他的时候，他就见到了本寺，向他请求的时候，本寺告诉他，你以前师父让你不要去的时候你就没有听，那你现在的话那就没办法。那这个时候呢就他特别的这种痛苦就是这个梅西罗尊者就他非常的痛苦，都开始喊师父的名字救命。他正在哭啼正在叫喊的时候呢，从中已经醒过来了。那这是什么样的历史呢？就是说
在佛教的历史上，有些尊者和诸佛菩萨呢，就是通过一种思想，通过一种这种威力，我们说的是加持力。那加持力呢，就是进入了别人的这种梦，然后呢，就改变了就是他的一种这个生活，就这是非常的一种这个有意思的。所以我们想，我们今天呢，就是在这里分析的过程当中呢，就是实际上是我们现在就是在现实生活当中呢，有很多很多的一些实有的执着。当我们实有的这些执着呢，真正是存的存在呢？我们在这个问题上面呢，其实这个跟佛教、跟先世的一些电影也好，先世的一些学者的知识呢，就是非常有必要，就是大家就教育了。因为我们现在世界当中的有些价值观，有些我们认为是非常有意义的东西呢，也许可能在某种意义上观察的时候呢，这是一种错觉。这是一种就错觉。为什么我们现在大多数人的生活呢，就是实际上是已经成了就是所谓的这个电影或者是电视啊，有一种说法叫做现在的这个电影呢，就是成了人们的宗教信仰。因为电子里面的每一个屏幕和每一个思想呢，已经植入到我们的这个心理的底层。而电影当中的人和一种这个思想啊、交流啊，就是他的一些行为呢，就是其实我们成千上万的人呢，都学着他。所以有时候呢，我们这个科学发达呢，就是很有意义的，因为有一种有必要的信息呢，就是当天的是整个天下的人都会知道。但是也有一种误区呢，就是实际上我们的人们呢，就是都是一种沉迷在一个虚幻的世界当中啊。以前我说过，我们的在一个学校里面，就是分析那个《黑客帝国》啊，就我觉得是《黑客帝国》跟这个《盗梦空间》呢，就是还是有一些不同的。《黑客帝国》的话呢，就是从表面上的一种虚幻的这种现象呢，实际上它的应该这个历史背景呢，就是出于一种什么呢？就是出于一种这个量子力学，它是一种这个机械化和一种数字化呢，就是进行抉择。外在的这个世界啊，就是然后进行这个分析啊，就是它不成为一个实有的，就是就建立成一种虚幻的东西。而《盗梦空间》呢，我就觉得是它跟这个《黑客帝国》不同点呢，就是它的背景是应该是在从心理学上这个下手的，它就进入了我们人们的这种心理的这个最深的这个层次，然后呢，就是进行观察我们内心的这个存不存在，内心的这种作用。内心的作用按照这个佛教的观点来讲呢，就是非常的这个重要。因为很多的一些我们现实当中的这个问题呢，实际上是我们心在动。原来六祖大师看到两个和尚在辩论，就是一个说是犯动，一个说是奉动，就是后来六祖就是说是也不是犯动，也不是这个奉在动啊，就是住是在心在动。其实这个问题呢，表面上看到好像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但实际上呢，我们现在现实生活当中的很多价值观呢，实际上是人们的这个心在动。而这个人们的心呢，就是有两种心，一个是就是公共的心，一个是我们的自己的心。那么公共的心是什么呢？在佛教当中就是经常这叫做是共业啊，就是也就是共同呢，就是成为一种这个价值观。比如说我们现在的网络上的有些语言啊，或者是电视上的有些语言呢，所有的年轻人都是把它当做一个公共的这种这个就用具，那这是一种成了我们的这个共业啊。本来是这个是不是很重要的事情，大家都认为是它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来对待的话呢，那这叫做是一种这个共业啊，这个共业。所以呢，我在想我们这个现在啊，就是这样的一种这个思想呢，就是实际上就是说要分析它的就是最深层的意思的时候呢，恐怕你们也要就是观察，就是到底我们生存在什么样的世界当中。有时候我觉得是现在信息特别爆炸的这个时代当中啊，人们都是一种处于天天都是在刷屏啊，天天都是在看手机啊，好像不看手机就是一个小时都是待不住一样。晚上睡觉的时候，就是你还没有睡着之前，就是还要看一下，就是然后就再睡下去。早上起来第一个就是要打开手机，就是
有些人是还没有睁开眼睛的时候，就是大开书记，就是所以眼睛呢还没有睁开的时候要大开书记的话呢，那我们现在以什么样的一种威力呢，就是控制着人类的这个心啊，我们就没有办法盗梦，就是把这个现实呢就是被另外一个虚幻的世界，实际上我们所用的电子和所用的这些书籍当中呢，有真的那么多的这个非常珍贵的东西，非要是我们自己哪怕是一个小时一天当中，哪怕是一个礼拜，就是没办法。我听说有马来西亚有一个禅修中心呢，他们要求是一个礼拜当中把所有的书籍呢就是全部收进来，但很多人觉得是这是一个非常大的挑战啊，就是一个小时当中不打书籍那怎么办，古人一辈子都没有就是他们的书得了。听说是这里有一个餐厅呢，他们在吃饭的这个大概是一个半小时之内呢，就是把书籍放在这个餐桌上，然后可以打五折，就是那这是可以说是观察我们现在这个人们呢，一方面我们可能是跟古人相比较起来应该是很方便的，你接触什么样的人都可以，你就发信息啊，就是通过，但另一方面呢，我们现在的这个思想非常混乱，就是已经成为一种什么样的这种状态呢，可能自己也是不知道的，所以这样的爆炸信息的时候呢，实际上所谓的盗梦空间呢，它是在英语当中叫做是思想置入啊，就是好像我在外面就他们都听到，就是说是它是一种思想置入的意思。其实思想植入的方法呢就是非常非常多的，只不过呢现在我们的有一些思想啊，包括啊就是有很多明显的这种这个个性的这种唱歌也好跳舞也好或者是演电影也好，这些都是很多年轻人呢就是不可缺少的生活的一部分，那他们的这种思想呢就是自己植入到我们的这个生活当中，而我们呢就是变成了什么样的，就是自己应该是非常清楚。所以说呢我在佛教当中呢就观察到，就是我们的这个梦跟这个现实呢就是一定要有一种质的这个观察，如果当你观察的时候啊，就在佛教当中就是不单是它可以分的就是到最后呢就是应该这个现实和梦都不存在，已经抉择成这样的啊，就是抉择成这样的。有一个藏文呢就是叫做是什么萨布尔吉尔纳斯姆奇尤门的德姆尼雷萨的德吉诺如中论啊，不知道你们学过没有，就是有一个佛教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中观的书啊，就这个中观的书里面说是来之为觉三界有如以觉合三非有三非有池水啊，就是池水净和亦如是，有这么一句话，意思就是说呢，让我们没有这个醒来之前呢，正在睡梦当中的时候呢，我这个人的心也有，人也有，对境也是有，这三者都是在梦中呢，梦中的人，梦中的对境，梦中的这个你的眼根当当，就是这三种法都有。当你醒过来的时候呢，就是这三者都是没有的。而同样的道理，我们现在这个在凡夫位的时候呢，就是所有的这些对境和包括自己和心识都是存在的。但是当你真正就是了到了一切玩法的这个真相的时候呢，佛教就是已经承认为是这三者呢，就是都是没有的。也就是说我们现在就是有一瓶水，按照佛教的观点来讲呢，我们这个人类和还有这个动物呢，就是觉得是它是可以接客的，就是这么一个饮料，就是这么一个这个液体。如果地狱众生看到它的时候呢，它会是一种燃烧的铁水。如果恶鬼众生看到这个水的时候呢，它就是一种非常触恶的龙血。而天人看到的时候呢，它是一种甘露水。在佛的这个眼里呢，它是一种这个先空无耳的这个法界啊。它这个呢，可能我们刚开始有种这个在这方面就是并没有这个学的时候呢，就是不一定很清楚的。
实际上如果我们从另外一个比喻，比如说我们今天就是说是这是一个这样的这个税啊，但是我们人当中也是有些人认为是啊，就是这很好的医疗，有些人认为是它是有毒的，有些人认为呢就是它是喝也可以不喝也可以，或者是我们对一个人的判断，一个人的判断如果是这同样是一个人，有不同的人对他的评价的时候，有人说是他是好人，有人说是他是坏人，有人说是他是这个不好不坏的人，这说明呢我们在外面的外境上呢就是实际上是并没有一个固定的这个实有的这个存在，如果是有的存在的话，那我们所有的人呢就是判断他的四个字应该是就是同意的，但实际上呢并不是。所以韩底的永嘉大师呢他是这样说过，就是他说是谋逆命命有六趣绝和空空无大千啊，就这句话很有意思的一句话，就在我们梦当中如梦如幻的这个境界当中呢，六道轮回都是明明这个清清楚楚的存在，而当你真正一定觉悟的时候，就是觉醒的时候呢，所有的这些呢就是全是不存在的啊，就这不存在的。当然我们刚开始的时候呢可能不一定清楚，但如果用智慧来观察的时候呢，佛教并不是这样一种传说，也并不是讲没有任何理论的依据的一种给你一种讲故事一样，不是这样的。因为我们说现实当中的任何一个东西呢，我刚才前面所讲的一样的，我们今天就是说诸法如梦如幻，我们今天如梦如幻的话呢，其实梦跟这个现在的这个现实呢应该在某种程度上面是没有这个差别的。这因为没有差别呢，就是它可以有一种思想的这个去入，这种思想的去入呢也有一些改变，就是我们的这个人生，也有我们的这个生活当中的有一些不同的状况啊。那就其实我们所谓的这种思想呢，在佛教当中就是它是对心底的一种这个调整啊。大家都知道，可能这个《盗梦空间》当中呢，就是我觉得是它的一些不足点是什么呢？它的一些不足的呢，它每一层这个梦当中呢，就是需要改变、需要创造、需要造梦的时候呢，依靠一种其他的什么电线啊、药物啊，就是一定要依靠一种外在的东西来，就是进行就是不断的这个注意，而且它是一种这个外在的这种科学的仪器来，就是进行去再次这个渗入。而从佛教的有些真正的这个盗梦也好，修行也好，这时候呢其实你进入一个思想的最内最深的层次的话呢，每个人就是依靠自己的这种修行来进行去入。那这个去入的时候呢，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现在是一种处于一种分别念非常粗大的这个状况当中，如果我们的分别念再进行降低的话呢，就是无分别念，就是眼耳鼻舌身呢，就是它的这种根识呢，按照隐秘学角度来讲，它是这个无分别念。你如果再把它这个降低，就是无分别念也是去除的话，那就是已经进入成我们的细微的这种这个阿赖耶第八意识。那这细微的阿赖耶上面的话呢，实际上是没有这个，就像是大海的这个最低层一样的，它这个阿赖耶上面就是有很多善的种子、恶的种子，很多很多的资源就是触及在哪里。但是呢它并没有这个明显的这种分别，而且这个阿赖耶的这样的海底世界的话呢，实际上有前世的一些细节，有今世的一些细节，还有将来就是可以成熟的有些细节种子呢也在这里。那么我们的梦呢，实际上粗大的这个分别念呢就开始就已经灭了，而最细微的这个阿赖耶上面呢就是已经启动了，那中间呢就是出现一种意识的这种迷乱现象，这叫做是一种梦。所以所谓的梦呢，就是按照佛教的道理来解释的时候呢，也有这个现实的平时的我们的传习的这个心态的有一部分的这种种子啊，还有一部分呢就是他跟这个人的前，也就是说是他的前世和他的漫长的生活当中的有一些预留下来的这些种子呢，就是也起一种这个因呢。所以我们有些人为什么就经常呢就是做噩梦啊，就是做噩梦。那这是什么呢？就是其实跟精神当中他也没有做什么恶事，但是一直是有一些噩梦的话呢，那这个梦的这种
这个原因呢，就是跟他的前世，就是在他的阿赖耶上面呢，有一定的这个关系啊。其实如果你经常就是改变一些梦的话呢，就是不仅是我们佛教当中有这样的这种窍诀，现在的实践当中也是有一种梦培训啊，就是美国这个休斯顿呢，就是有一个专门这个梦的训练班啊，然后他们呢每年都是有很多人呢原来的噩梦变成这个善梦，而且原来的这个不好的习气呢，就是通过梦的这种这个修法呢，就慢慢就是可以改变。我听说有一个女的呢，她整天都是死，就是有一种恐惧的梦，就然后在这种恐惧的梦呢，就是不断的就是就几乎是这个几天晚上之后呢，就是又出现一次。但后来就是认识到这种这个梦，就是在梦里，那这样之后慢慢就是他就完全就好了，就完全好了，就是这样的这个案例呢，就是非常非常多。当然这种现象的话呢，就是这是现代科学方面的一些这个分析啊。我们八世纪的这种这个藏传佛教的莲花生大师的一些梦瑜伽当中呢，就是更多的一些这个窍诀啊，就这方面呢，我想是我们很多人可能有兴趣的话呢，也应该就是去了解，就是这不是一种这个说法，就是实际上是真正是通过这种方式呢，就是可以改变自己的这个人生。他的基本的一些修法呢，就是刚开始的时候啊，就知道白天的时候呢，就是你就可以像啊，就是我现在在做梦，不管是跟别人交流也好，自己吃饭也好，在生活当中呢，就是经常心里面就是像这个是在做梦，然后不但是像，就是好像自己真正的这个各方面的理由相比较起来的时候呢，好像跟梦没有什么这个差别。那这样的时候晚上睡眠的时候呢，你也可以认识到啊，我现在在做梦，然后在梦中呢就可以发现到就是正在做梦，就是这叫做是认识梦。然后你真正是知道是自己在做梦的时候呢，你就可以像啊，就是我们在梦的过程当中呢，就是它没有一个真实的躯体，那梦的心态呢，就是随意都可以改变转换，然后呢你就可以改变就是自己的这个身体呢，就是变成什么样的这个废弃呢，诸佛菩萨各种各样的方式，这叫做是变化。然后变化之后呢，你到了一定的寿念的时候呢，就是就可以自己呢就是改变很多啊，就是一变成多，多变成一，或者是你可以到东南西北很多的一些这个历史上的有些人呢，就是在梦境当中呢就是承办很多的事情。现在一些科学工作者当中呢也有这样的，我们藏地有一位学者啊，就是大概是在那个噶玛巴就是第40如比多界，他是什么样呢？他是在他的书房里面就是放的书特别特别多，他白天没有时间看书的时候呢，就是晚上是依靠梦瑜伽来，就是他就翻阅就是很多很多的书啊，很多的书。那第二天早上的时候呢，就是很多书的内容呢，就是就全部通达了，就非常方便。就是所以我都很想就变成这样，白天忙就是，但是呢，我就经常就是一睡就睡着了，就第二天早上就是一本书都没有看到，就所以经常也是很羡慕，但是也很就怎么讲啊，就是就自己的绝对是没有办法这样的。但实际上呢，的确也是有这样的一种梦的这种这个瑜伽也好，梦的这种这个修法就是非常这个殊胜的。依靠这种梦的这个思想驱入的话呢，的确也是它是特别一种这个特殊的事情。那这并不是我们这个佛教徒就是直接说的，有些事情是很稀有的啊。就我们以前有一本书叫做《探索梦的奥秘》啊，就是不知道这本书你们就方便的时候呢，也是可以看一看。就是我们这个学院当中的有一个非常有智慧的学者，就是叫这个丹增加措，就是他造的，他是也用一些科学的这个道理来就是进行解释，也是用一些佛教的就是不共的思想就是结合起来就是解释。其实梦当中呢，应该是我觉得是有些地方我们可能要自己说的话呢，就是不一定很清楚。比如说这个不知道你们就应该认识吧，蒙禅老和尚啊，就蒙禅老和尚是也是汉地比较出名的一个这个老和尚。他今年是好像马上100岁了，就他记得是1915年就是出生的吧，那这样的话可能好像7月份还是再过几天还是什么。那他的经历呢，就是我以前看过一个资料是怎么讲的，他的经历是
当时他是以前是做军人的，就是做军人的。然后有一次他好像是到南京，就是靠这个黄埔军校还是什么，他穿着军衣，然后骑着马，就是当时骑兵，就骑着马从北京过去的时候，有一天晚上呢，就是他做了一个梦，他梦当中呢，就是好像他自己掉到这个海里面了。掉到海里面的时候呢，有一个老太太就是开着船过来，就是把他救了。救了以后就是到了岸边，然后到了岸边的时候呢，给他指示一个方向，就是说是这一条路呢，就是有一个宫殿，这个宫殿呢你终身的归宿。然后他当时呢就很高兴，就是后来就是醒过来了。醒过来了以后呢，他当时居住的这个店的老板呢，就是跟他就是探讨他自己的梦境。后来这位老板说呢，就是我们刚好你说的这个宫殿呢，就是跟我们北京这个地方不远的地方有个叫做是杜水寺啊，就是好像是不是很想这个地方啊，要不要我们一起去看一下。当时他气质嘛，就是然后当视频就是到哪里，那里确确实实是他梦境的景象一模一样的，就是有这样的这个地方。然后呢，他就准备就是不当军人，就是准备这个出家。后来那个老和尚呢，就是他就不敢受，就是因为他穿着这个军服啊，就骑着马，就是这个时候呢第一次没有受，后来再三请求之后呢，他已经从此出家了。所以他当时的发明呢，就是叫做是觉性吧。后来好像蒙藏老和尚他自己就是说是蒙禅，就是而且他还有好几个经历呢，就是依靠梦而这个显现的。那这个时候呢，他根本不知道就是什么是护法，什么是圣人，就是连三宝的名称都是没有听过。他只不过是一个梦呢，就是就后来就是改变了他的一生啊，他的一生。后来他去藏地，就是学这个藏传佛教，就是现在也是是。我去年的时候看到那个凤凰卫视对他的一个采访，就是应该现在就是当时是98岁还是99岁，那个时候的是他老和尚思路非常的清醒。我觉得就有些这个修行人呢，可能信近就是什么世界也很近，信近的时候呢，可能我们的这个智力啊、身体啊，就很多都是不容易衰退。就是现在很多人害怕老，就是害怕年上去起皱纹啊，就是有些人呢害怕就是头发白了，就是这样的。但是如果你在自己的这个人生过程当中，就是心就是调整的很好的话，那就是应该说是对自己的这种这个身体啊，就是比可能任何的这个保养的一些各方面的一些这个药也好，就是很多的一些行为呢，就是不一定，就是如果你的心静下来呢，就是世界是很那个清净的。如果你的心就是很善良的话呢，那世界是很美好的。如果你的心是特别的触恶的话，那就是整个世界呢，就是也可以说是就是没有一个就是可以说是快乐或者说是美好的。因此我们在这个上面呢，就是可以就是观察一下，就是到底我们自己呢，就是在生活在什么样的这个状态当中。有时候呢，我都在想，我们通过一种智慧来就是进行分析啊。就其实佛教当中呢，就是对他的这种观察呢，就是在玩法当中，就是心就是非常非常的重要啊，就是心非常重要。其实依靠心呢，我们整个世界和包括我们的这个众生呢，就是依靠心的力量而这个形成的。月成伦是有一句话叫做是怎么讲的啊，我先用藏语说一下，不然的话好像我背的不是很好的。现在香港的有些教授就是动辄就开始说一点英语，就是然后一会儿就加一个英语，一会儿加语音，所以我这方面没有，我就说一点英语，你们也不懂，说一点藏语，你们也不懂，是吧？那意思是什么呢？以前那个法尊法师翻译当中呢，就是说是有情世界、气世界，种种现象有心力，佛说众生有从一生。然后什么就是心无端者业非有，就是意思就是说呢，我们这个世界和还有我们的这个众生啊，就是全部都是依靠这个各种各样的这些现象，就
就包罗万象、千差万别的各种的现象呢，实际上是我们的这个信就是产生的啊，我们信而产生的。那么啊，如果佛陀已经说了，就是如果我们这个世界当中的这些这个业呢没有的话，那就是那这个心也是没有的。如果我们把心断掉的话呢，业也断掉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说我们现在就是世界当中的很多的这个价值观呢，就是我们众生的共业产生。哦，我刚才开头的时候也说了，就是我们现在的这个共业跟古人的共业是不相同的。共业知道吧？就意思就是说我们的这个能发气的这种印呢，就是不想痛的。所以我们现在每个人的这种焦虑也好、悲伤也好、痛苦也好，很多都是有共同的一种这个因缘。那这些共同的因缘的根本，对个体来讲呢，也是跟我们的性有一定的关系。那么对整个集体来说呢，就是也是跟众生的性有一定的关系。那一旦我们每一个人就是很多问题关系到自己的性上面，也就是说你自己的痛苦也好、快乐也好、幸福也好，这些呢都是跟我们心有一定关系的。你认识到这一点的时候呢，其实我们眼前就是所发生的很多问题呢，就是可以迎刃而解。那么这个时候呢啊，佛教当中也说讲到是这个诸法如梦幻的这样的道理呢，也可能会就进一步的去了解。就这个时候呢，就是可以说完全就是让分析到，就是我们的这个生活呢，就是实际上是并不是实有的。所以我想呢，就是今天跟大家也是抛一个问题的话呢，你们觉得是到底就是我们在这个梦中这个交流呢，还是在现实生活当中交流？如果现实生活当中交流的话呢，那不是梦的原因是什么？就是应该要就是非常确凿的这个一句话的依据来，就是可以说是啊，就是现在真实不是做梦。那这样之后呢，我们还是很喜欢这个现实，但是其实现实越剖析的时候呢，好像是越不成立。就是这也是如果佛教的中观思想的一些理论来就是进行剖析的时候呢，我们可能找不到是就是任何一个实有的东西。那不仅是中观的思想，其实量子力学的物理的这种知识来进行观察的时候，也有类似的这种这个境界。因此呢，在座的各位啊，就是应该我们有必要就是这个思想制度呢，就是一方面是对整个世界的这个人的一种这个驾驭，但是更重要呢，就是每一个人在这么多的这个信息这个时代当中呢，到底你要就是有个什么样的这个整体性的自己有用的真正成为一个思想。现在很多人的心里很乱的，就是没有一个真正的思想，没有一个真正的见解。按理来讲，我们作为人呢，来到这个世界是不容易的。应该来到这个世界以后呢，对整个宏观世界也好、微观世界也好、人生观和这个价值观呢，就是有一个很好的一种这个凝固的思想。那这个凝固的思想呢，对自己和他人呢，就是应该是非常这个起到有意义的作用啊。我想我就说到这里。